中国大陆骇客童自强去年在暗网公开兜售台湾2300多万笔户政资料，当时有一名科技男出于好奇，就花了$5000买下档案，事后被逮到。惊人的是，这些个资当中也包含了副总统赖清德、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等政治人物在内。台北地检署在今天依无故搜集个资，予以缓起诉处分。而针对这名中国骇客童自强，也发布了通缉，要追查他个资外泄的管道。论坛上竟然有人兜售我国户政资料，甚至放话只要买了就能轻易找到任何人的详细记录，而卖家是中国大陆骇客童自强。暗网是一个很大的个资交易的一个平台，很多的骇客的个资贩卖都是在暗网，有一些犯罪的行为是买方自行喊价。大陆骇客童自强去年10月在国外论坛兜售我国户政资料，声称任何人的家人、教育记录等细节全部都有。更惊人的是，这些个资中也包含副总统赖清德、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多名政治人物在内，超过2300万笔个资中，高达20万笔集中宜兰。一名科技业男子看到兜售讯息，好奇资料真假，花了$5000买下，没想到真的在档案里找到自己亲友。而这些资料像是身份证号码、姓名、出生地址、婚姻及教育状况等等，都与2018年户政资料几乎一模一样。骇客要窃取个资，那他最大目标原则上就会是大量存有个资的机关，可能会是在政府机关或者是在公司行号的客户资料库里面。目前购买个资的男子被检方缓起诉处分，处分期间1年，条件是缴库50万。至于骇客童自强，检方已经发布通缉，要追查资料从何外泄，找出国安漏洞。记者梁家友、杨文豪台北采访报道。